一直传闻脸书即 Facebook 要入华，传了好几年。终于社交应用全球老一 Facebook 老二 WeChat 聚首了。中午朋友圈讨论，社交老大脸书落户美丽的天堂杭州，便查了一下工商信息。没错，马克扎克伯格的 Facebook 真来了。工商显示，脸书科技由 Facebook Hang Unlimited 公司 100% 持股，坐标浙江省杭州市西湖区，是贸易京城，欧美中心，一号楼 B 区1902室，法人张金梅优，注资3000万美元，经营范围网络信息技术的技术开发、技术服务、技术咨询、成果转让、科技信息咨询、投资管理、投资咨询、以上项目出证券、期货、未经金融等监管部门批准，不得从事向公众融资存款、融资担保、代客理财等金融服务。成年人的非证书劳动职业技能培训，涉及简制审批的项目除外，会展服务、组织文化艺术交流活动、除演出及演出中介、商务信息咨询、经济信息咨询除中介、市场营销策划，经相关部门批准后方可开展经营活动。董事长 Damian Yeo Grandiao， 董事 Susan Jennifer Simone Taylor， 董事 David William Klein， 监事绿鹏。成立时间2018年7月18日，张金梅在领英上的简历显示，她于2017年2月加入 Facebook， 担任业务发展主管。此前她曾任职于弘毅资本，担任两年半的 PE 管理职位。在之前一年她曾担任 PPTV 副总裁。在加入 PPTV 前，张金梅曾担任联想全球运营总监超过14年。前段时间特斯拉也来了，入驻杭州隔壁的上海金融中心，符合 Tesla 的气质。工商显示，公司由 Tesla Motors HK Limited 特斯拉汽车香港有限公司 100% 持股，坐标浦东新区南汇新城镇同汇路168号 D203A， 成立时间2018年5月10日，经营范围从事电动汽车及零部件、电池、储能设备、光伏产品领域内的技术开发、技术服务、技术咨询、技术转让、上述同类商品的批发、用金代理拍卖除外及进出口业务，并提供相关配套服务、电动汽车展示及产品推广。依法需经批准的项目，经相关部门批准后方可开展经营活动。注资10000万人民币，法人曹同志，董事张静，董事长兼总经理曹同志，董事 Todd Andrew Naron， 托德安德鲁马龙，监事Mark Jesus Chiodo， 马克杰西塞达。高腾中 joined Tesla April 2014 and heads Tesla's charging network development in China， will join the Tesla in December 2013 from the China unit of Apple Incorporated. Tesla did not cite any reason for Wu's resignation。 其实高管注册入驻的都不重要，重要的是在移动社交和智能汽车行业的两个巨头已经开始布局中国，移动社交和智能汽车行业的新格局已打开。当年谷歌悄悄走了，现在 Facebook Tesla 来了，未来以来只是尚未流行，准备把爬梯收好。还有 Twitter， 你是否已在路上？关于我的 Facebook 账号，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别忘了按赞哦。